关心四大公投结果不同意完胜，其中台中第二选区四个不同意全数过关。对民进党候选人林静怡来说，信心大增，找来多位女医师开记者会站台。而她的对手严宽恒杀戮竞选总部成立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也到场站台，强调公投后会继续努力，全力拼战中二立委补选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扛着四大公投惨输压力，选后首度现身公开活动，正是接下来要备战的中二选区立委补选。我们一定要继续努力，我们会继续的加油，我们绝对不会气馁。亲自出席严宽恒在沙鹿的竞选总部成立大会上，除了要加大辅选力道，更要凝聚在地蓝营势力，打强心针，不让公投结果影响明年一月的补选选情。从今天开始，要结合所有社会正义的力量，宽恒在地努力，我们希望能够帮他平反，帮他澄清。公投是对事，补选是选人，所以我们相信选民的智慧。而绿营这边挟着公投完胜气势，林静怡找来多位女医师站台力挺。尽管在中二选区四个不同意全数过关，但她认为此时此刻没有松懈的本钱。我知道我的对手他们的地方势力的动员会比国民党更强，也就是说我非常确定一月九号的选举，在我的对手所拿到的选票一定会超过他们这次公投的票。所以我们绝对没有其中的空间。四大公投落幕，中二补选激战也更加白热化，蓝绿冲刺备战到2022。谢江龙，金铭台中，草报。